大家好，我是小胖啊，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场江湖的暴力对决，分量方是钓鱼岛分量队啊，今天带的是温柔一爆，哎，上了一个盘丝武装，花果加神木的212，对战方上的是一个盘丝武装，宙斯加神木，哎，怎么都喜欢神木灵啊？是魔王不消了吗？阴阵也是大克隆阵10%啊，鱼岛最近就是一直玩神木的，哎，温柔一爆不是卖号了吗？怎么还在啊？我记得温柔一棒不是卖号了吗？我也不知道从哪儿看的新闻啊，就是脑子里有这么一个印象。不过呢，现在啊，就是那天也听老王说了一下，就现在物理系的价格可以说是这几年最低了啊，因为很多服务器物理系现在没位置啊，就很多服务器，对物理系没有那么高的追求了，就说白了没有也可以啊。现在打符战没有物理系也能打，玩四宝灵，玩传统法系加宙斯嘛啊，现在比较主流的两套阵容嘛，尤其打到正规赛的时候，所以物理系有点不太香了，尤其是花果山啊，你要是个狮驼的吧还更好点啊，这个花果山难受啊，难受。自打去年被前年被改了以后一蹶不振。那咱们看一下温柔一棒这边的一个表演嘛。啊，这边温柔一棒跟这个小打小闹啊都是一个老板的号。破甲术。我还说刚打完武神坛应该没有什么豪门来打 PK 啊，没想到打的还挺多的啊。那一般他们打完武神坛星期一都不打剑会了，感觉这几个月有点不太一样了。闪帽比较多，武装怪继续补灯，对战方是不是2020啊？记不住了啊，回头我去查一下对面这个服务器啊。哎呦，7200直接飘掉啊！温柔一棒不管在哪里，这个飘漫天，看是他的主业啊，他的主业就是飘漫天。但说句实话，咱们做过母猴子不少的比赛。漫天那个概率啊头疼，看的都头疼，实在太低了，也是五阶漫天套呀，那不应该啊，不应该落花成泥再空一手，也没什么合适的技能啊，应该还是继续飘漫天啊，应该是的。一把金青紧箍咒接着套，哎，继续飘漫天出了，对战方继续打毒。哎，我这连武神坛我发现好几个团队啊都有这种高速的剑当四方套的宝宝，就比较的有意思，配合一个毒啊，其实效果很不错。可以看到观战方盘丝直接掉了2500血，直接掉了2500血，这个输出已经是相当的恐怖了。要个铃铛，哎，不过剑会有一个好的地方，哎，摇跑了。剑会有一个好的地方啊，就剑会他们最起码不会打无暴灵啊，你不管是武神坛还是群雄啊，现在少不了无暴灵，好歹啊他们剑会不会打啊，我估计他们自己也嫌麻烦那套阵容，打剑会
输赢也无所谓的啊，所以说，哎，他们也不乐意上。有的时候上这种阵容，纯粹就是为了赢嘛，啊，也没办法。别人上你不上，你就吃亏了。齐天神童有了，看一下是骑小旗子还是直接当头上去敲。正好有小旗子了。啊，骑小旗子有没有反连？没有触发，两把小旗子顶在头上。齐天神童也有了。然后呢，这个漫天也飘出来一次温柔一棒，这边带的是163。干脆也不带健步如飞了。其实我感觉豪门现在的物理系完全可以带163了，啊，完全可以带163，因为现在很多比赛压根就没有物理系，你物理系跟谁抢速度呀？对吧？你跟宙斯普陀抢，你抢不过人家的啊！你物理系怎么着也抢不过宙斯普陀的。你跟法系抢啊，就物理系怎么着也比法系速度快，所以说他这个健步如飞现在好像没什么太大的发挥空间了啊。你真想找出一个两场比赛啊，就是两方的对手都带物理系的比赛，现在还真不多啊。你偶尔能碰见一场，大多数情况下是不可能的。感觉现在健步如飞已经没有太大的用处了啊。这一点武圣坛大家也见过，很多物理系选择变一个幽灵卡片，两下当头敲的还是蛮痛的，但是被贴了保护。神木林秒下前排宝宝，对面盘丝不好扛，风卷残云大秒4000直接残血，前排还有宝宝呢。花果山有天地同寿被玩死，善爆这个宝宝没有跟，又来一个善爆，这还没点死啊，俩善爆啊，那就没得搞啊。就这连武神坛有很多服务器的物理系都变的是幽灵卡片啊，小叶卡都不变了。幽灵卡是加伤害的嘛，小叶卡是加速度。他们觉得那5%的速度已经没啥用了，所以变的是幽灵卡，不如多点伤害呢。看来观战方这边应该是不飘漫天了啊，有了那一把以后觉得自己伤害够了。其实这一个版本反而是比较有空间飘漫天，因为这个版本的话节奏比较慢啊，节奏比较慢。上一个版本的话是狮驼神木的那一套组合嘛，就打的节奏非常的快，就哼哼哈哈就是一顿面伤，确实没有太多的空间去飘漫天。这个版本其实还不错，对于物理系蛮友好的，但就是没有什么上场的机会啊，这就很奇怪。没敲死善猫恶豹1100，再来一个恶豹盘丝，终于被观战方压死，后续就是一个守势的问题了啊。为什么说这个版本对物理系友好啊，就是这里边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大家现在都带法方灵石，而且带的比较多啊，其实相对而言就是防御已经降低了很多了，按理说物理系应该有一席空间，对吧？然后呢，版本节奏比较慢，物理系也比较有空间去飘漫天。但是呢啊，就奇怪就奇怪在这儿了啊，就物理系上场的是真的不多啊，这个就感觉理论是理论，实际是实际啊，这俩它不一样。理论上物理系是
很有空间的啊，实际上是没人带。这一把神针的话好像一般般吧，啊，一般般，没有感觉出第一母猴子的威力了。看一下下回合还能不能继续刷到神针，看。没有刷到，但是有一把沙威铁豹也可以去继续点杀或者是亲宝宝。对面现在五个宝宝齐全，可以选择去亲下宝宝的。孔盘丝还魂咒，拉起母猴子，好，对两方普陀山也开始补灯了。哎，继续亲一下宝宝，亲不掉呀，伤害还是差一点。就这场比赛目前而言啊，对于这个花果山的评价是不如狮驼岭啊，不如狮驼岭。看看后续会有什么爆发性的输出没有，来个那种一棍子敲一万，一棍子敲一万，好久没见过。再拉起花果山，有一把当头，现在主要这个花果山没啥状态了，9300出暴击可以，但是这个颠倒五行太好用了。我记得早期他们不怎么打颠倒五行的时候，我就说过，这个颠倒五行为什么他们不打，这么好用的东西啊，到现在频繁的打颠倒。其实颠倒五行啊，他这个法术躲避和法术吸收啊，这么一个效果确实太 bug 了。其实他最 bug 的是另外一个东西啊，就是它的持续回合，就你打一次它持续14个回合，这个玩意儿就有点太过分了啊，太 bug 了，持续14个回合呀，绝对的一本万利的技能。如果是我的老粉啊，有很多兄弟们应该知道啊，他们最开始玩这个咒术普陀阵容，我天天吐槽他们不打颠倒五行，哈哈，啊，有老粉应该知道啊。落花成泥。武装怪又被压死。还是啊，看一下观战方怎么去守尸，对面节奏也打不出来啊。日月乾坤再套闪威守住尸体，3900花果山归位。真阳令旗加上有当头，还能接着点。对，继续接着点杀目标，对面盘丝贴保护，把宝宝给带走了。有罗汉的情况下啊，应该是死不掉的。1900，哎呦，宝宝肯定要守武装的尸体的啊，不能全跟盘丝呀。跟一个盘丝来守武装的尸体，另外一个啊用药了，那这样对面盘丝也没有倒地，但观战方这边可以给禁疗的，禁疗给上守盘丝，节奏来了。
一把当头继续往死了敲。不无魂。当头7500盘丝倒地。下一个目标应该是对面的沈墨了，其实应该现在把对面的宝宝给他亲一亲啊，亲一亲宝宝。班长房武装怪，这是要被箍死了呀。沈墨武装怪好像要被箍死了，箍都白了。也无所谓啊，有配化生死速度的宝宝。对，杀死人物单位以后就该亲宝宝了，亲掉对面两三个宝宝以后，可以直接换地厅，就可以清场。攻的法都无所谓啊，出什么地厅都可以。一把无魂给化生四，套盘丝没套中，盘丝出宝宝还是给禁疗。啊，盘丝选择了先给禁疗。哎呦，化生四还中无魂了，倒是不中也没关系啊，他没中的话俩禁疗他也活不上一口血啊。神木双杀，打到现在队长方基本上是走远了。天地同手保神木一个清场的节奏，花果山可以起飞了啊，不需要单秒了，这个时候可以尝试的飞一飞，打一打面上。沈真憨憨直接起飞，1100、1200，打宝宝2000多，还是没威力啊，这实话实说。三秒的话还能接受啊，但这个面伤实在是跟以前相差太多。关南方这边也是一直没换地厅啊，对面双风系都倒地了，你在等什么？10000等杀化身四，你看这个单秒，哎，还不错，化身四也倒了，这回能换地厅了吧？或者是你不换，对面估计也快收宝宝了，那他没法打了，不收宝宝干什么？哎，练习生招出来。咬一口神佑了，哎，队长方也放弃了啊，就这打不了了。花果山这面伤啊，打神木也就1000多啊，你这没了。